好，今天我们要抽这个《轩辕剑三外传》天之痕的余萧雪跟这个宇文拓失却之人，阿姆斯特朗旋风蓝炮，再来一次吧，给我力量。没有，虾米 normal。出师不利，抽歪哦，抽歪就大骂三字经吧。对，要短小，对了，都忘记短小，短小精干。哎，这好像画错了。怎么好像变不好画、啊？这是什么啊？画一个小爱心，完了啦，感觉有点尴尬哎、欸。啊，够小了吧？完了。明天是不是会下雨啊？下午或雷阵雨，闭嘴！你们三十抽的闭嘴，最后抽到白碗，该中了吧？第五十抽该中了吧？该中了哦！三四五六七八九。十、十一、十二、十三、十四，够，果然是小了吧？没有，没有，什么都没有啊！中一个赫兰铁杆是啥小？怎么又灵儿的时候不是这样的？怎么抽天之痕就这样？嗯，这是该中了吧？古人的该中了吧？不是还债吧？都被你们吸走了啦！有了啦！吼吼！出来谁啊？我也很好奇出来谁，好紧张哦！耶，小雪！我会努力帮上你的忙。小雪是非常一个实用的哦，非常实用角色，所以先抽到他可以。等一下，我怎么觉得有一个不好的预感？有点不好的预感欸，会不会等一下就是小雪？没有，不要上黑龙吧？欸，抽到小雪还不错啊，只是不要太多了。再让我抽到一个泰斯，我就。结束了，我就可以先毕业了。干！什么单音？没有。来了，
没换好。来，几率还没有加。没有，没有。这游戏好难玩哦，又是青螺、哦，又是抽到青螺啊！阿姆斯特朗没画好，哎。我要搬出我的秘技了，黑秘技。哎，真的很惨呢。好，四单抽，反正少一个极品还好了。让我走。干你娘！怎么跟上次一样呢？这游戏好难玩哦。这张图林克抓错是不是？先拿掉。啊！我俩很开心。我想要泰斯啊！为什么？你这让我两个都中，人家四十五十八十就中了两个，各有一只，那我是三小。对哦，他们也是有交情的。宇文泰斯，你拿新元件，我需要你。哎，平掉，平掉，单抽。好，已经两张小雪了，随便画了就不重要了。拯救还有是不是？不管了，先按再输了，等一下再用，反正不够，我等一下再去打。你看吧，我就跟你说，我抽完就不想玩了。你们就不相信我，随便的啦。
烂东西。十连。啊！我全部都要，给我一个泰斯吧，出个奇迹吧！干！这游戏不好玩，大家不要玩。这游戏不好玩，有点难玩哦，先不要玩，先不要玩。然后抽130车，结束是130吗？干！干！138，138，我忘记了，气到忘记了。粪更，继续玩。